家庭不和除了家人之间的关系之外，和家中的风水也有着很大的关系。下面我们就一起来看看容易造成家庭不和的3大风水原因。一、洗衣机摆放在厨房。厨房是做饭的地方，洗衣机是清洗衣物的。洗衣机属水，而厨房属火，两者相克，所以不能放在一起。如果将洗衣机摆放在厨房的话，五行相冲，会造成家里人经常发生争吵，尤其是父母和子女之间。2、餐厅出现了凹凸角。餐厅不仅是我们平时用餐的地方，也是一家人联络感情的地方，因此餐厅的风水也是非常重要的。按照风水上的说法，餐厅最好是呈正方形，这样才能够有着好的风水气场，不能出现凹凸角，否则会形成不好的风水，导致家人关系不和睦。3、卫生间镜子对着门。卫生间镜子对着门也会导致夫妻发生争吵，家庭不和谐。